度開出44億天價罰單，三星太想回中國了。这是三星市長李在鎔在面對韓國媒體時的態度，全程撲克臉，不發一言，高高在上，人送外號冷面王。這才在北京參加高層企業論壇的實的狀態，那叫一個談笑風生，平易近人，有問必答，以至於被網友調侃太想進步了。堂堂三星市長扛起韓國20%GDP 的男人，為何變臉變得如此之快？原因可能是他發現三星根本離不開中國，一是我們有全球最大的單一市場，能大批量採購三星的產品；二是我們有全球性價比最高的工人，能生產最好的產品。對自己的衣食父母親切點，不是應該的嗎？正如英偉達董事長黃仁勳所言，全世界只有一個中國，我們找不到替代方案。如果李在鎔知道這句話，應該會舉雙手贊成吧？不怕不識貨，就怕貨比貨。在被印度人屢次按在地上摩擦後，三星開始想念中國了。前幾年，在美國人的忽悠下，三星將部分工廠外遷到了印度，想以此為基地構建中國+1的供應鏈體系。印度人也非常熱情，一邊承諾會下調電子元件的關稅，幫助三星降低生產成本，一邊快速審批建廠的土地，還幫三星招工，一副企業保姆的模樣。李在鎔對此很感動，曾親赴印度視察工廠運營的情況，為了拉近與印度人的距離，甚至穿上了阿三的衣服，熱乎勁不亞於在北京的时的表現。印度三星也沒有辜負李在鎔的期望，手機很快穩居市場前3，一度還佔領過榜1大哥的位置，每年銷量近3000萬台，家電表現更好，彩電、冰箱、洗衣機的市占率均在20%以上，每年從印度賺走70-80億，形勢一片大好。三星宣布將追加3億美元的投資，再在莫迪的故鄉古吉拉特邦建一座空調廠。不出意外的話，這時要出意外啦！在套牢了三星後，印度政府如法炮製，像對待小米那樣，派出稽查隊進駐印度三星的總部，嚴查各項賬目，不放過任何一個可能有偷稅嫌疑的數字。皇天不負有心人，500名稅務員奮戰了半年後，終於找到了三星篡改進口名目偷稅的證據。經過大概是三星要在印度建一座5G基站，可是印度國內生產不了，便從韓國進口零部件後，再在印度組裝。零部件中有叫 RRH 的核心部件，功能是將網絡數據轉換為高頻數據。印度人認為 RRH 屬於專用通訊設備，應該交20%的關稅，但是韓國人認為 RRH 是電子元件，交個5%差不多了。雙方爭得面紅耳赤，三星堅決否認 RRH 是專用通訊設備，要求印度稅務部門停止調查。最後是印度法院一錘定音，認定 RRH 就是專用通讯設備，三星偷稅罪名成立，罰款44億。李在鎔簡直要哭暈在廁所裡，44億相當於印度三星大半年的利潤了，這不白幹了嗎？更可怕的是，印度人罰款的邏輯是在三星偷稅總額19億上直接乘以2，再追加三星高管6億的罰款。如此誇張的罰款金額，很容易讓人懷疑印度政府的目的究竟是查稅，還是借着查稅的名義搞錢。這頭印度政府敲詐完，那頭印度工人又搞事了。自從去年9月起，印度三星的工人就一直在罷工，要求韓國方面承認工會合法，並且漲薪1倍，實行35小時工作制、崗位世袭等要求。韓方經理一看，這待遇我們韓國工人都沒有，便一口回绝了。隨後雙方進入了消耗戰，印度工人是3天打魚2天曬網，有活不好好幹，整天磨洋工，动不动開會號召新一輪的罷工。今年2月，因為開除了23名帶頭鬧事的員工，印度三星工廠宣布總罷工，不但要求滿足上次提出的要求，還要求返聘23名被開除的員工。三星的韓方管理層直接拒絕了與印度工人的溝通，稱其無理取鬧，停發了本該在3月發放的2024年年終獎，並且將鬧事工人調到重體力部門，比如讓女工徒手搬運大家電之類。作為回應，三星工廠周圍的幾十家工廠也宣布了总罷工，以支持三星的兄弟。誰料這一次三星是王八吃了秤砣，铁了心要和印度工人搞到底了，仍不回應任何工会的訴求，一副能幹就幹，不能幹就是撤產的模樣，不陪你們玩了，我們回中國了。這時印度政府才慌了，連忙出面調停，拿起藤条抽打工人，讓他們回去工作。最绝的是，印度政府的工作人员還告诫三星工人，以後遇到問題千萬不要自我思考，先告訴我们会處理。怎麼處理？用皮鞭是吧？很難想象這是一個文明古國能幹出來的事兒。最後分析一下，印度政府為什麼總是喜歡幹殺雞取卵的事兒，經常重罰外國企業？難道他們不知道這會影響營商環境嗎？我的看法是，印度政府知道後果，但是近在眼前的財政與外匯危機讓他們不得不這麼做。首先，雖然印度外匯儲備有5800億美元，但是外債規模達6200億美元，疊加外商每年匯出的利潤超400億美元，實際外匯流動性已經逼近了警戒線。重罰外商可以讓他們向母國匯款時有所顧忌，至少不會一賺到錢就跑，讓資金在印度多了沉澱一會兒。其次，據印度經濟時報統計，近年來外商被罰沒或者凍結的款項已超過200億美元，相當於為印度提供了一筆橫財，一定程度上緩解了財政壓力。那麼外商會因此大規模撤離印度嗎？短期看不會，因為印度高層掐準了全球貿易風險正在不斷增加，外商需要拿印度做備胎，对冲風險的心理，所以他們會忍氣吞聲，讓印度佔點便宜。但長遠來看，頻繁的重罰最終傷的還是印度的國家信譽。正如《狼來了》裡的那個孩子，撒謊的次數多了，講真話也沒人信了。